强尼戴普在一串负面新闻之后，终于带来一个好消息了，就是他主演的电影《人生消极掰》已经上映了。他在里面呢饰演一个寿命只剩下6个月的大学教授，于是呢他决定好好的享受他的剩下的人生。在故事当中呢，其实整部片都以一个非常写实又很真实的手法来拍摄，加上一些比较风趣又很有趣的一些对话，引起了非常多观众的好评这样。然后他日前出席了电影首映会的时候呢，还非常感动又哽咽的落泪说，真的非常感谢有这么多的人来支持我，感到非常的温暖和温馨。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强尼戴普。 It doesn't look good, Richard. In fact, to be quite frank, it looks pretty bad. How long are we talking? Probably 6 months.由强尼戴普主演的新作《人生消极掰》以幽默的故事探讨一个严肃的题材。在得知自己因癌症而不久人世后，决定尽情享受人生。Take a seat. From here on out, we're going to do things very, very differently. Oh, if any of you sell marijuana, please visit me during office hours.然而演技精湛的他过去就曾在电影宣传期间透露，只有音乐才是他的初恋，并与摇滚教父 Alice Cooper 于2015年组成 Hollywood Vampires 乐团。 Rise 首发单曲 Who's Laughing Now 由 Alice Cooper 纯欲的嗓音搭配强尼戴普的低沉声线，充满硬式摇滚风格，也获得好评。他表示接下来将会把创作放在音乐上，让全球影迷都有机会在演唱会上看到这位好莱坞巨星。